大家好，我是拆弹营妹，今天给大家录个神曲，名字叫做《这是172笔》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666，走起来。玉娃，别总抽烟了，对身体不好。赶紧去休息吧，时间不早了，已经凌晨了。疯了，这是地底之间，疯了匆匆的时间，当你离开我的身边，就挤丢了整片天。这是172笔写出我的心底，这是172笔写出曾经的你，曾经你给的分手伤我一生无所求，现在的我苦苦哀求，渴望你能够回头。你走后我丢了魂，香烟陪我到凌晨，寒风刺痛我心门，说孤独留给我祭神。曾经的你已不在，让我如何相信爱，改掉对你的依赖，说让你哭一个痛快。你根本就看不懂为何我叫泪分酒，因为我还傻傻的等等你回头的身影。过去的已经过去，过去已成为回忆，可是我还无法忘记曾经那一份甜蜜。怀念你的微笑，怀念你的拥抱，曾经你给的拥抱，说叫我如何忘掉。想念你的温柔，怀念你的双眸，是你让我温柔，滴滴烈酒入喉，是你让我心碎，是你让我流泪。你走后我心已碎，说留我一人回味。回忆曾经点滴，如今各奔东西，曾经心中的分析，说现在你是谁妻。